忽然窜出来一个草原，不知道是什么草原。随便走走草原。好，过。这里看起来有路，要走这边吗？那里前面应该是顶山，石梯岭在我们后面。石梯岭，顶山杏林。小小牛，平庸，等我一下。小牛，这只也是小牛。石梯岭大草原，牛牛在吃草。他好像听得懂我们的话哦，他让开让我们走哎，小牛牛，小牛牛再见，再见啦。防迷地线，你们看到？这就是高顶山、北五指山的草原，右边是北五指山，我们就不去了，我们就跟着防迷地线去高顶山下内双溪古道喽。一眼望去好多草原，最后面那个是石梯岭下面那个大草原，大家都一定去过的大草原。那这个是北五指山的大草原，上面还有草原，应该就是刚刚那个什么，哇，忘记了，不重要哦。这里是北五指山哦，那里是平等里沙帽山，后面是观音山、大屯山、小观音山、七星山、七谷山、小观音山、竹子山、石梯岭、大尖后山、黄嘴山，这个是顶山吗？杏林山哦，那个
基隆屿协和发电厂，看到基隆去了哈，看到那个尖尖的基隆山后面的那个五分山五四纵走，哇塞，还有那个界寮纵走，全部都看到了。好，那这边好，绕回来平山里完毕。